传闻中宣平侯府世子是个酒囊饭袋，整日只知道花天酒地，但我看来世子心有酒窍，表里不一，倒像只玉面狐狸。别装了，我认出你了。既如此，那便留不得你了。哎，老公来了，谁呀、啊？你们烦不烦？人家睡着呢。哎呀，世子不愧是京城第一郎子，正是流连烟花之地，竟然还能这么好、啊。我们干杯！干杯！我们干杯！是啊，是啊。算了算了，走了，世子，走了。人都走了。